乐得奖的是黄眼人窄路围城。黄眼人参与许多电影及剧场配乐，去年以浊水漂流入围最佳原创电影音乐及歌曲。他以吉他为主体，简单而充满画面感的器乐编制，为窄路围城中遭受疫情冲击的生活谱写出晦暗里的一丝微光。谢谢大家。我没有准备什么。我上一年来不到，我很后悔，但是我幸运今年来到，可以拿到这个奖。谢谢金马对我的肯定，谢谢导演林森，20多年的朋友，我们一起玩音乐，一起长大的。然后 MM2 香港电影公司，每一个和我一起玩个音乐的朋友，他们都是我的老师，我的家人，我的好朋友，我香港的剧场的朋友，我的每一个爱人，都谢谢他们，谢谢台湾的观众，谢谢金马。